我们今天来聊一种古老的哲学，这种哲学啊，它曾经一手缔造了一个庞大的帝国，但最后却把自己也给吞噬了。它非常强大，非常有争议，而且它的影响其实一直延续到今天。那么我们先从一个听起来就挺吓人的问题开始，你要怎么才能强迫一个国家变得伟大？这个问题可以说贯穿了我们今天整个故事的核心。为了一个所谓的强大国家，你到底愿意付出多大的代价呢？要想搞明白这套铁血法则是怎么来的，咱们得先把时钟拨回到2300多年前的中国。那会儿是一个被称为战国的时代，说白了就是一个危机四伏、混乱不堪的时代。你可以想象一下，那是个什么样的世界啊？简直就是一场持续了好几百年的噩梦。各个诸侯国之间天天打仗，没完没了。今天咱们还是盟友，明天我就可能在你背后捅一刀。所谓的社会秩序早就乱成一锅粥了，什么旧传统，什么忠诚，在活命面前根本不值一提。在这种极度的绝望里，大家慢慢都明白了一件事儿，老办法就是那些靠君王的道德呀，靠什么古老的礼仪呀，全都行不通了，彻底没用了。这个时候思想上就出现了一个真空，它急需一个全新的，甚至是有点极端的方案来填补。就在这个时候，一个叫商鞅的人走上了历史的舞台。他站出来说：“我有办法，我找到了能根治这个乱世的药方。”商鞅对这个时代的诊断可以说是又冷酷又直接。在他看来啊，你讲什么仁慈，讲什么道德，不仅没用，反而就是滋生犯罪和混乱的温床。唯一的解药是什么呢？就是绝对的、无情的，对所有人都一视同仁的法律。这就是法家思想最核心的东西。听起来很残酷，但是逻辑异常清晰。你别指望人性是善良的，你得用一套制度去驾驭人性的自私。那么问题来了，这套思想具体是怎么运作的呢？它又是怎么把一个国家一步步改造成一部高效但是冰冷无情的机器的呢？我们看这张对比图，一下子就清楚了，法家这套东西到底有多颠覆。在他对面是咱们比较熟悉的儒家，强调要用道德来教化人，要讲人情世故。但是法家觉得这些都太虚了，他只信两样东西，一个是绝对的国家权力，另一个是实实在在可以衡量的结果。所以你看，整个法家思想的出发点就是对人性抱着一种极度的不信任。他压根就认为人天生就是自私的，就是趋利避害的。所以啊，你别费劲去教育他们，也别想着去信任他们。最好的办法就是设计一套完美的系统，把他们牢牢地控制住。那到底要怎么控制呢？商鞅的方法可以说是简单粗暴到了极点，就是他所谓的两柄，一手胡萝卜，一手大棒。国家只奖励两件事：第一，你好好种地，给国家增加粮食；第二，你上战场奋勇杀敌，为国家开疆拓土。只要你做好这两件事，重重有赏。但除此之外，任何违法乱纪的行为都会遭到最严厉的惩罚。这里面没有任何中间地带。那么生活在这样的制度下，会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呢？一切都变得非常严酷，但也非常清晰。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就算是太子犯了法，也跟普通老百姓一个待遇。还有那个可怕的连坐法，只要有一个人犯罪，他全家甚至整个社区都要跟着倒霉。这下好了，每个人都成了邻居的监视器，而你的社会地位呢，也不再看你爸是谁，而是看你在战场上到底砍了多少个敌人的脑袋。所有一切都只有一个目的：富国强兵。好了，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套系统到底带来了什么。它确实创造了前所未有的力量，但同时也索要了极其高昂的代价，甚至就连它的设计者本人最后也没能逃脱。这个效果啊，可以说是立竿见影，非常惊人。你看这个时间线就知道了，秦国简直就像坐上了火箭一样。商鞅变法之后，本来还偏安一隅的秦国，迅速就变成了战国七雄里最强的军事机器，最后横扫六国，建立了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大一统的王朝。但是这种强大的背后代价是什么呢？
代价就是整个国家变成了一台冷冰冰的战争机器，每个人都成了机器上的螺丝钉。整个社会充满了压抑、恐惧和互相监视，可以说人人自危。商鞅他亲手缔造了这台完美的机器，一个只讲法律不讲人情的控制系统。这个系统的可怕之处，恰恰就在于它没有任何例外。法律这把刀挥下来的时候，从来不看你是谁。于是，历史上最具有讽刺意味的一幕就上演了。商鞅最后竟然被他自己创造的这个完美系统给亲手毁灭了。这简直是历史上最黑色幽默的一个故事了。你看啊，一直护着他的那个国君秦孝公一死，他的那些政敌马上就扑了上来，用什么罪名告他呢？谋反。依据的是什么法律呢？就是他自己写的那套法律。他一看情况不妙，赶紧跑路，想找个旅店躲一躲。结果人家老板说，对不起，按规定没有身份证明不能住店，而这个该死的规定也是他自己定的。最终啊，他就被自己一手打造的这个完美、冰冷、无情的系统一步一步逼到了死角，然后被他彻底给吞噬了。商鞅死了，那个强大的秦朝也只存在了短短15年就灭亡了。那是不是说他这套残酷的哲学也跟着一起被埋进历史的尘埃里了呢？但事情哪有这么简单？你看，表面上因为秦朝亡得太快，法家就成了残暴的代名词，后来的朝代在公开场合都对他嗤之以鼻。但是在骨子里，法家那套怎么建立高效的官僚体系，怎么把权力牢牢抓在中央手里的方法，却被后来的统治者们悄悄地学了过去。这就形成了一种持续了2000多年的模式，叫外儒内法。表面上尊崇儒家，讲仁义道德，但治理国家的核心用的还是法家那套东西。这就把我们带回了最开始的那个问题。商鞅和他的铁血法则给我们留下了一个永远的拷问：为了集体的生存和国家的强大，个体的自由到底可以被牺牲到什么地步？这其实不只是一个2000多年前的古代争议，即便是今天，当我们在稳定和自由之间摇摆的时候，我们又该如何选择？